BC 省府推行一項全省計劃，應對各地社區嘅街頭秩序問題，並打擊店鋪盜竊等罪行，進一步保障低陸平原居民同商戶嘅安全。呢個名為長期財物犯罪介入計劃，係參照暴力積犯介入計劃嘅運作模式，喺低陸平原區通過11個介入中心，密切監察365名涉及重複暴力犯罪、財物犯罪及公共秩序罪行嘅人士。其中喺溫哥華有4個中心監管160人，素里有2個中心監管80人，喺新西敏、楓樹嶺、蘭里、Abbotsford 同 Chilliwack 就各設一個新中心，每個中心監管25人，以降低呢啲人士再犯法嘅風險，提升社區治安。It's not just monitoring, it's the fact that if they offend, they get arrested. There's a dedicated team of prosecutors to monitor the charges being approved, to have probation officers, corrections officers, integrated services workers, mental health people, to address the overall underlying causation of the offending issues. 楊子亮表示，今次計劃早喺溫哥華島那拉姆試行，今次喺大溫地區同溫市中心等商業中心區實施，會令大溫嘅商戶得到保障。計劃將會集合檢控官、警務人員、感化官、懲教主管、社區融合專員以及嚟自法政精神科服務處嘅精神健康聯絡員組成協調團隊。團隊會根據相關人士嘅犯罪記錄、對社區造成影響嘅程度以及再次犯罪嘅風險，識別需要加強監督及支援嘅人士。溫哥華市議員周南發起網上聯署，要求溫市警方對公開場所使用所有硬性毒品人士實施嚴厲執法，以保障社區安全。周南引述部分社區人士表示，由於經常見到癮君子喺公開地方使用硬性毒品，唔少家長已經唔敢帶小朋友到公園玩耍，亦都有長者已經取消去公園散步嘅習慣。因此，為咗建立一個更安全社區，佢以個人名義發起網上聯署，並會將聯署交俾聯邦政府、省府以及溫市警方，要求對公開場所嘅吸毒問題實施嚴格同一致性嘅預防性執法。佢強調，對於成癮人士係應該採取包容性嘅支援措施，協助戒除毒癮，但就唔應該縱容喺公開場所吸毒嘅人。我在很多地方都聽到了關於這個公開使用毒品的這個問題，我也在跟聯邦政府、省政府，還有溫哥華警察局來溝通這個問題。所以最重要的是，這個其實在面臨到這個問題的警察應該有足夠的這個理由、足夠的這個權利去執法。現在的這個問題是很多情況下的話，可能沒有足夠的這個資源，而且是即使警察執法了，但是沒有起訴，所以這是很大的問題。所以為什麼要做這個 petition 這個請願呢？就是給大家，特別是社區我們經常被忽略的這個聲音的這些社區有一個很好的機會，通過這種正式，而且通過這種公開透明的方法，把大家的聲音送達出去。BC 省嘅少量毒品非刑事化試驗計劃已經喺今年1月31日正式結束。現時持有任何份量嘅非法毒品，包括芬太尼、可卡因及冰毒等，以及喺公開場所吸食毒品，均屬違法。